听到那个清脆的声音吗？很硬的，感觉很硬。这个硬的木头。那像这种的话，它在切的时候有没有说这个没有上护盖的话，有没有比较好的一个作用？上护盖就是我们在反切的时候，像 GTA26它有设计一个上护盖，可是就是像我们今天如果在反切的时候，那个上护盖会变成一个阻碍，可是它相对就是一个安全性的东西。今天如果说没有这个上护盖，我们就是要特别去小心这个反面的问题，要包括反刀的问题，才会建议就是客人就是手是扶在上面的，这样子最少2只手是握在机器上面，才不会有不小心去切到手的时候。那反刀的话就是手要握得比较紧，要出力去抓住它。